今天来分享一期更换加热油箱。加热油箱依靠发动机防冻液循环供应，引进水管把发动机热水引入油箱加测。当然了，这个季节35、6度的天儿完全用不上。车主趁着自己现在不忙有时间，把加热油箱换上。等到冬天冷了，温度急剧下降，也不用担心柴油的问题了。加热油箱要比它原车的油箱尺寸更大一些，所以要把车上的油箱支架稍微改动个位置。胖师傅排好尺，先把支架打上，因为油箱大了，估计背带等会儿也要改动一下。把支架都固定好，再研究油箱吧。脑袋冒风啊！咋刮的？搁浴室刮的。蹭啥呢？别蹭我一脑袋啊！我告诉你，我这溜冰再亮，我整一下漆能好看吗？再亮。司机在车底刷漆，他怕蹭他脑袋上。一夜之间，胖师傅剃光头了，我看着还挺好看的。正好啊，啪啪一毛。现在开始研究油箱这边啊，水阀、油阀在车底都先拧好。哪个离水管近，哪个是近油？加热油箱这几年跑长途的车几乎都换上了，也省了低温环境下柴油凝固、车辆趴窝的问题。最主要的一点是，它可以烧0号柴油，水循环加热，让0号油在低温下也不凝固。哗哗勒也挺快，皮完不好弹了。现在把3根背带垫皮都固定好了，就可以往车上抬了。油箱放上后，背带就短了，接了一根长螺丝杆上去，拧好就算固定好了。还剩最后一步了，胖师傅从发动机引2根水管过来到加热油箱。最后把原车油箱里的柴油加到新油箱里，我们就完活了。